欢迎观看 Boon Channel。2025年初开始，加密货币市场波动性十足，既有大幅上涨，也有大幅回调。监管变化、机构投资转变和宏观经济条件等关键因素，造成了一场不可预测的完美风暴。对于知道如何应对这些波动的交易者来说，现在是采取行动的理想时机。没有比与 Okta 这样值得信赖的合作伙伴一起开始更好的方式了。这一期影片的前半部，我会分享3个 Okta 帮助你交易加密货币的工具，然后在影片的后半部教大家如何使用 Okta 操作加密货币 CFD 交易。第一个工具是 Okta 财经日历。加密货币和美股的相关性越来越高，因此关注那些会影响美股行情的财经事件变得越来越重要了。在投资领域，财经日历是一个极具价值的工具，它能够为投资者提供一系列关键的经济数据、事件和公告。这些信息对于理解市场动态和做出明智的投资决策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财经日历中包含了各种与重要经济数据发布时间，如美国的非农就业数据、国内生产总值 GDP 数据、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等等。这些数据反映了经济的整体健康状况和通货膨胀水平，进而影响到货币政策和利率的决策。例如，强劲的就业数据和高通胀可能导致央行采取紧缩的货币政策，提高利率，这通常会对加密货币价格产生下行的压力，因为市场会退出高风险资产。反之，疲软的经济数据可能引发宽松的货币政策预期，从而对加密货币价格形成支撑。再者，央行的利率决议和货币政策声明也是财经日历中的关键内容。央行的决策直接影响货币的价值和流通性，进而影响加密货币价格。例如，当央行决定降息或实施量化宽松政策时，市场增加了流动性，这就有利于加密货币价格上涨。特定报告或指标的释放日期是提前预定好的，可以在财经日历中找到时间。它也显示了专家对将被公布数据的预测，比如说，这个是中国的制造业 PMI 指数，这里会提供你前值、预测值以及公布值的数据，也会告诉你这个数据影响程度的高、中、低。点击这里还可以看到关于这个数据的说明。那如果你看到这里的数据太多了，你可以点击高级筛选器去筛选事件影响的高、中、低程度，选择国家以及选择事件的类别。我会选择只是看影响比较高的事件。国家方面，如果你有交易外汇的，就要留意比较多个国家的财经事件，比如美国、澳洲、日本以及欧洲国家。如果是加密货币的话，最重要的是看美国，因为美国是世界大国，每个货币政策都会影响到全球的经济。类别的话，比如中央银行、消费与通胀以及利率等等，我会选择看全部，然后回到这个页面，再选择你要看的时间范围。然而需要注意的是，财经日历中的信息只是投资决策的参考之一，不能单纯依赖它来做出投资决策。市场的反应往往是复杂多变的，受到多种因素的综合影响。投资者还需要综合技术分析、市场情绪和自身的风险承受能力等多方面的因素，进行全面的考量和分析。第二个工具是 Okta 的技术分析工具。技术分析是一种跟踪资产价格随时间变化的方法。通过研究过去的价格走势，交易者可以选择最佳的买入或卖出时间。分析师使用各种工具来识别支撑位和阻力位、突破和跌破趋势以及交易期间。了解了技术分析的基础知识，你就可以将其中一些重要因素融入到自己的交易策略中。那如果你对自己获图的能力没有信心，你可以使用 Okta 根据不同时段生成出来的技术形态，可以帮你找出支撑和阻力、趋势交易和图表形态。最近 Okta 推出了一个新功能——人工智能生成模式。这个功能可以在图表上找到。随便打开一个交易产品，我就打开比特币的交易页面，点击工具按钮。人工智能生成模式显示有2个结果，打开来看看。第一个是检测到15分钟图表有双顶的形态，当价格到达某个价位并遇阻，在下跌之后又再回升，但却无法突破之前的高位，就会形成双顶的形态。当价格再度回跌，而且低于之前的低位，显示走势将进一步转弱。第二个是检测到4小时图表有三角形的形态。一般上，下跌三角形是看跌形态，通常预示着走势会延续跌势，价格会在跌破三角形之后进一步下跌。你可以点击复制到图表，把结果复制到你的图表上，帮助你做出明智的交易决定。第3个工具是 Okta Space。那如果基本面和技术面的这些工具让你看得很头晕，不知道要如何交易，可以去 Okta Space 看看。Space 是一个我在 Okta 里非常喜欢的功能，是 Okta 设计的独特动态资讯流。
让你在 Okta Trader 交易平台上可以方便的获取最新的交易建议，从 Okta 专家那里了解各种商品的当前趋势，利用 Okta 的多功能分析工具包做出明智的预测，并在同一个页面上直接下单，省时省力。Space 提供各种交易产品的价格走势的实时更新以及讲解，例如这个对于比特币支撑位和阻力位的分析，这个是3月18日的分析，然后显示的是1小时的时间框架图。比特币在过去一天一直处于横盘整理状态，目前支撑位位于78500美元，阻力位位于86500美元和92500美元。如果比特币到阻力位受阻，分析师建议开卖单，并在最近的支撑位上止盈。如果突破得到确认，分析师建议开买单。如果你想要了解这个技术分析的原理以及说明，以获得更进一步的了解，你可以点击这个获取分析说明。你可以看到这里提供了非常详细的讲解。你也可以点击立即交易，直接进入交易页面。点击上面的频道，它会列出可用的各种频道。你可以关注你喜欢的任何交易，它可以尽可能的帮助你，让你更有自信和更有益的交易。Okta Space 为不论是新手或者是老手交易者都提供了非常全面的技术分析教材以及指南。因为 Okta 希望交易者不只是可以透过 Space 获得实时的走势技术分析，也希望交易者可以从中理解这些技术分析背后的原理，以及如何运作来成为一个成功的盈利交易者。那么这就是 Okta 3个可以帮助你交易加密货币的工具了。Okta 是一款屡获殊荣的交易应用程序，提供低费用结构和300多种可交易工具，受到超过4000万活跃用户的信赖。它已经上市13年，覆盖180多个国家。此外 ，Okta 拥有 CySec 颁发的牌照，受 MiSA 和 FSCA 许可证的保护，这证明了它是一个可靠的平台。我经常使用 Okta 交易。因为 Okta 用户友好的界面，让交易者可以轻松地浏览应用程序，并随时随地进行交易。Okta 也提供了比其他的交易平台更优惠的交易条件，例如市场上最低的点差、快速出金以及入金服务，而且都不收取任何费用。有兴趣透过 Okta 来进入交易的观众们，可以点击我放在影片下方以及第一个留言的链接下载以及注册。无论是安卓或者是苹果的手机都可以使用我的促销代码 Moon100，可使任何入金翻倍。例如，如果你存入50元，你将获得额外的50元用于交易。另外，现在 Okta 还有交易并赚取抽奖券的活动，从2月28日到3月30日，交易并赚取抽奖券，更有机会赢得分厚奖品。更重要的是，每笔交易都会为慈善事业做出贡献，在回馈和前进中找到你的平衡。那要如何参与这个活动呢？按下参与按钮以确认你的参与，享受活动专属的优惠，点差降低最高可达21%。100%的入金奖金，可以使用通过电子邮件发送的优惠码进行新入金，可用时间为2025年2月28日至3月30日。每交易2手获得1张抽奖券，1张抽奖券就有机会赢取财经杂志订阅、苹果手表第10代或 iPad Air 第11代。25张抽奖券就有机会赢取5000美元的旅行券。要知道你是否在2025年4月4日成为获奖者，可以在 Okta 的官方 YouTube 频道上观看抽奖直播。那要如何使用 Okta 交易加密货币 CFD 呢？打开交易页面，可以交易的有外汇、加密货币、指数、黄金和能源等等。你可以在这里选择你喜欢或者比较熟悉的交易产品，或者在全部页面这里找到适合你交易的工具。因为这里显示的都是最多人交易的工具。SAU-USD 是黄金 ，BTC-USD 是比特币 ，EUR-USD 是欧元美元交易对。我们试试点击去最多人交易的黄金看看。Okta 的交易页面非常容易操作。中间的画面是黄金实时价格的蜡烛图，下面有一个买入按钮，还有一个卖出按钮。如果你预计它会上涨时，你就按买入；如果你预计它会下跌，你就按卖出。但在你按下按钮之前，请确保你已经设置了正确的交易量，就是你交易时感到舒适的交易量。0.01的话就是0.01手，1手等于10个单位的黄金，0.01手就等于0.1个单位的黄金。那么要怎么开单呢？我预计短期它会下跌，就按卖出，进入下一个页面。这个是下单0.01手所需的保证金。检查没问题了，就点击开单，系统就会马上以市价成交。具体你要使用什么仓位大小，都可以自行调整以及改变。这里我只是简单示范给你们看。那如果大家想要在入金前先了解 Okta 平台上的功能，可以先尝试使用 Okta 的模拟账户。你可以尝试自己的投资策略，什么投资策略都没有关系，都可以先测试看看。因为虚拟账户是没有任何风险的，可以尝试到你自己掌握了使用和投资的方法，再入金开始真实的交易。不过要记得，投资是有风险的，凡是关系到投资的都一定要谨慎，切记永远要使用合理的风险管控来介入交易。
以及使用符合你交易资金大小的仓位来介入。最后再次提醒大家，OTA入金的时候不要忘记使用优惠码 BOON100，你将会获得100%的入金奖金。有兴趣透过 OTA 来进入交易的观众们，可以点击我放在影片下方以及第一个留言的链接下载以及注册。那好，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内容，就记得一定要点赞和订阅这个频道。我们下次再见，拜拜。